我一个忙，什么忙？说吧。教我化妆。太阳打西边出来了吧？你怎么突然想学化妆了？我想要变漂亮。想要变漂亮是吗？其实你变漂亮非常的简单，只需要两个步骤。第一，就是你的头发；第二，就是你这满脸的雀斑。下面我问你几个专业性的问题。这是什么？欧莱雅气垫粉底。什么作用？不同的眉形可以创造不一样的气场，亮色的唇膏可以让人有提亮妆容的效果。你的皮肤既干燥又有雀斑，必须要遮瑕，但又不能打底打得太厚，所以这个时候必须要用气垫粉这里你知道吗？这里你的雀斑很黑。啊！哎，你好，我约了 Richard。Rachel。嗨，夏乔，等你很久了，怎么才来？是啊，我今天带我朋友来，然后烫了头发。啊，可以可以可以，坐。他想做怎么样的？他头发有那个恶性的卷发，所以一定要给他拉直一下。嗯哼，可以，没问题，来这里就对了。其他的呢？没有什么其他的要求。给他用咱们这儿最好的那个产品，然后包括那个洗发液一定要用最好，就我平时用的那种。好的，没问题。不过他的头发特别毛糙，就可能要花很多时间哦。没关系，多花点时间没关系，给他好好弄就行。好的，好的。嗯，要不你过去坐。那我去那边等你啊。哎呦，你这个头发挺难弄啊。不过没问题，我会向你展示一种魔法。我这儿有一种专治各种不顺的飘柔新品哦。等一会儿，保证你连自己都认不出来。相信我。地址，好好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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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嘞，过几天给您快递送过去。嗯，好，再见，再见。慧珍，周英姐，慧珍，你回来了？我回来了。啊，那个，实在是不好意思，这几天让大家担心了。啊，我真的回来了。慧珍姐，我好想你啊！快快快，走走走！慧珍，欢迎回家，你太好了，我要请你吃顿大餐。谢谢你，慧珍，你回来就好，我们大家都很想念你。谢谢，谢谢你们都很想我，谢谢你们欢迎我回来，变得这么漂亮，我们可都非常想你。不知道你想我们吗？我当然想大家了，所以我一路小跑回来的。回来可没有那么轻松哦，我们正在打仗，正缺你这样的战友，跟我们一起战斗好吗？好嘞，大家一起加油！加油！不在这几天，你又变胖了。呛呛呛呛呛呛呛！贼！哎呀，给！这什么呀？专门为你准备的。
早餐甜点啊。嗯。专门为我准备的，奇怪了，你怎么知道我今天要回来啊？因为我们心有灵犀啊。妹妹，再来这一套，真的是，不管过了多久，你这个人都不会变。是不是你自己吃剩下来，或者是过期的东西拿给我？吃剩下来？李慧珍，你第一天认识我，我什么时候有吃剩下来的时候？哦，那确实是今天的。谢谢你啊，那就。哎呦，慧珍，哎，我有点事想跟你说。哦，好啊，好啊。那我先去吧。哦，好好好。推我。那天都怪我，对不起。哎，没关系的，你不用说对不起的，真的对不起。我不知道事情会这么严重。哎呀，真的没事，那个副主编都已经跟我讲过了。说实话，我还挺佩服你的。佩服我？对啊，像一般人如果遇到这种情况的话，肯定想要推卸责任，不想把这件事情怪罪在自己头上。但是，你反而还勇敢地去告诉别人你自己错了，勇于承担责任，所以我还挺佩服你的。而且，都已经过去了，真的没事的，你不用跟我说对不起。还有就是，大家都是一个团队的，你这样客气还挺不好意思的。那我们以后一起加油啊！好嘞，加油！慧珍，哎哎，朱英姐，你去美工那儿把我们要的东西拿来好吗？啊，好嘞，朱英姐。美工，把这个材料细化一下。怎么细化？那是你的事。主编早上好。早，我回来了，主编。你是？我是那个之前从后勤部调到编辑部的实习生李慧珍。What？你的头发？我头发拉直了。我的天哪！你现在才是一名合格的校花，非常漂亮，非常 immortal style， 做得好。谢谢主编。哎，副主编 ，Mr. 白，你有时间吗？有。你们，我找他有事。Sure， 那我们先走了，主编。去吧，去吧。李慧珍，欢迎回来。谢谢主编。什么呀？你打开看就知道了。工作证啊。你怎么把这个还给我呀？可能我潜意识里就知道，这都不是你的错。早晚有一天，我会求你回来的。不过你能告诉我，为什么突然改变心意吗？为了我自己。然后呢？具体原因嘛，我现在还不能说。不过总会有一天，我一定会哭着喊着要把真相都告诉副主编的。好，我等那一天。
李慧珍，欢迎你回来。是。 朱云姐，这是你要的模特资料哟，真快！谢谢啊，没事，对，你要连姐，这是你要的翻译资料。谢谢你，没关系。林浩克，这是你要的资料。我也有啊。对，其实是我自己擅作主张整理了一些资料，就是听说你最近正在整理一些度假村的旅游信息，所以我自己也整理了一份，希望能够有用。 太有用了，天哪！我早盼着你回来了。哎，这个好吃。哎呦呦，谢谢林浩哥。哎，慧珍，你下次要再敢走，我可不放过你啊！哎，你知不知道这段时间我们有多辛苦啊？哎，再不会走了，去忙吧。好嘞。太好了，哎，你看这边风筝太美了，我的妈呀！舅舅是谁呀？ 你不知道啊，知名时尚设计师，现在还是特别有名的博主。就是，哎，我跟你们说啊，自从有了啾啾，我买东西就没纠结过，我就跟着他推荐的买，东西又好又便宜。哎，就你前阵子说我穿的特别有气质的那条裙子，就是啾啾推荐的。你这个说的我太同意了。你说咱们一天到晚那么忙，加班加班加班，谁还有空去实体店呢？对，有了啾啾，太方便了。 哎，真的，你可以看看，特别方便啊！就是，哈，改善一下衣品，这个特别适合你，觉不觉得？适合我？不，适合你，魔鬼身材，直接付款。浩哥，看看舅舅呀，新配送，改一改你的衣品，改改衣品啊！10分钟以后全体开会。好，我等一下。 那个副主编，我有件事情想要跟你说一下，单独说。做电商？哦，对，那个我在想，因为Immortal距离最后的期限还有不到2个月的时间。 而且再加上我们上个月其实销量并不是那么的好，所以我们Immortal有没有可能去跟一些电商合作，然后推出一些新的产品来？虽然一些细节上的事情我还没有想清楚，但是我觉得有没有可能……算了，我过去跟您说吧。哎，我光讲我讲不清楚，那个，哎。 您看，现在真的有非常多这样的电商网站，而且身边大概99%的人全部都在使用这些网站。大家呢，大概都会通过一些知名的博主啊，还有朋友之间的相互推荐，来有目的性的去购物。我觉得这跟我们Immortal提倡的，时尚、健康，还有一些引领大家跟随潮流的一些风潮非常相似。有没有发现？ 这也是最近新一代试验上的一些网站啊，太没意思了啊！他们俩再聊正事儿啊，回去吧。哎，CP吃醋了。发现现在很多人都不会太去在意一些纸媒，大家可能更多的会关注一些新媒体网络。但是我们杂志已经有电子版了。我知道，现在有很多大刊都会比较主攻一些数字编辑这一块，但是没有一家是做电商的，所以我在想，如果这是一个对于我们来说一个特别好的机会呢？ 而且您想想，像有些读者从Immortal杂志上看到的东西，都可以在固定的网页上买到，或者说有一些东西只能在我们的网页上买到，那不是就让我们和一些大刊都拉开了很大的距离吗？只能在Immortal买到。对，虽然我觉得这个想法我还没有太去想过一些细节上的问题，可能执行起来会有些困难，但是我觉得。 这个想法很好。
真的吗？我们自己推荐宣传的东西，如果能够提供购买渠道的话，对读者来说，不仅新鲜又有趣，而且还很方便，一举多得。这无疑是提高销量的最好方法。虽然在技术执行上有些困难，但是这是一个好的想法，可以尝试。啊，真的吗？李慧珍，啊，看来把你找回来，真是我做的最正确的一个决定。谢谢副主编。你在干嘛？他，说说吧，都说什么了？真的就只是电商的事？对呀。那你们两个人可以当着所有人的面说啊，干嘛非得躲在办公室里面偷偷说？这不是会牵扯到废刊的事情吗？如果在大家面前说的话，那大家谁还会愿意冒着危险去做这种事情啊？而且其实还不到两个月的时间了，浩宇压力也挺大的。浩宇，你们有这么亲近吗？在办公室里面他就是领导，他是副主编，不是什么浩宇。笑，你该不会为了他做那么大改变吧？又拉头发又化妆的，哎，你以前的雀斑很可爱，怎么没了？不是为了他，哎呀，该怎么说呢？离开公司以后，我发现我在公司那段时间和大家完全就是格格不入的。哪怕就算是这样的我，李摩托也给了我最大的回报，因为遇到了大家，所以让我看到了一个大大的，和以前我所想象的完全不一样的世界。我总是对自己说，做自己不好吗？做自己不行吗？做自己挺好的呀。但是我却忽略了，在工作岗位上，单单只是做自己是不够的。李一墨，嗯，因为你是我朋友，所以你看不到那些我的缺点，或者说你看到了，你也不觉得那是缺点。其实，我之前之所以那么害怕被改变，是因为我内心对自己的样子其实还是有一点自卑的。很早之前周英姐就告诉过我，但是我没有理解。我有一个很好的自己啊，只是能够在那么多很好的自己当中找一个最适合自己的，然后变好，变得更好，最好，那才是最重要的，不是？看来李慧珍现在有出息了，嗯，不只是想要员工证这么简单。我现在不单只是要员工证，还要为了我爸爸。你爸爸？我想要把工作做好，变得更好，然后再给我爸买一台新的印刷机。好，那我也帮你一起攒钱。为什么？你攒什么钱？你爸就是我爸。咱爸的钱当然得一起攒了。